第76届世界卫生大会 WHA 21号就要在瑞士举行，台湾到目前都没有收到邀请函，连续7年无法参与。卫部长薛瑞元就表示说会如期率团前往，要表达台湾缺席会造成的遗憾。外交部长吴钊燮则对于世卫组织秘书处没有办法秉持专业中立拒绝台湾参与，表达高度的遗憾跟强烈不满，也坦言背后的阻力就是中国。第76届的世界卫生大会 WHA 21号将在瑞士日内瓦举行，台湾直到目前都没有收到邀请函，连续7年被拒于门外。不过，卫福部长薛瑞元将会如期在19号晚间亲自率领行动团前往日内瓦，展开一系列的场边活动。目的就是为了要表达哈台湾在整个卫生世界卫生组织里面缺席哈那可。可能是造成的一些遗憾。这次行动团包括论坛跟双边会谈之外，也将安排台大跟伯恩大学签署合作协议。这一次对于世卫组织未能秉持中立专业原则，再度拒绝台湾参与，外交部表示高度遗憾。部长吴钊燮也坦言，阻力来源就是中国。中国一再在国际社会上面声称说代表我们台湾，那这个是说不过去的，我们台湾人民也不会接受。吴钊燮表示，今年声援台湾参与 WHA 的声势比以前更好。我国12个友邦已经致函秘书长谭德赛，要求将邀请台湾参与的提案纳入今年大会议程，为台湾向世卫秘书处敬洽的国家层级也比往年高。Several occasions and in different arenas raise importance of including Taiwan in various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such as WHA.此时来台访问的瑞典国会访团与总统蔡英文见面的时候，也公开表达支持台湾参与 WHA。至于将跟哪些国家在场边举行双边会谈，外交部表示目前都还在安排当中，会持续努力争取各国行政部门与国会部门对台湾的支持。记者韩一鹏组邱福才台北报道。